起。哦，天空不作美，我躺在床上睡，无聊的世界因为我流出了一朵泪水。看搬家的蚂蚁起。哦，天空不作美，我躺在床上睡，无聊的世界因为我流出了一朵泪水。看搬家的蚂蚁。赵姐早晨起来的时候发现自己的嗓子哑了，现在邀请大家一块听听赵姐早晨的语音。嗓子哑了，我没有加特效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办呢。